春阳，你要是能看到，冲我吹阵风也行啊。你信任我吗？时时刻刻都信任我，好吗？但是你的气里存在着另外一个人的影子。如果你能看到这伤痛的痕迹，就让我住在你内心的角落里吧。他真走了吗？还会不会回来？小光，我想问你个问题，我出现或者不出现，对你来说有什么区别吗？如果你出现的话，就像是天上的月亮，我看得见，但我摸不着。小光，你别跑了，我们回去吧。我不喜欢围棋，没有我，更不喜欢你。你连棋子都拿不起来。我是怕有一天我不见了，还是会在同样的地方犯错。当想要忘掉他的时候，你就会把你所有3、2、1一点一滴全都在温习。你要是有一天走了呢？我是说就离你而去了。不可能，月亮永远都挂着，它不会掉下来。初阳，第一次觉得你孤独。耶！掌柜跟小哥爱下棋，就算找不到胜利手也没有什么关系。如果于小阳这一步下在这儿，神之一手。神之一手是什么？神之一手是你的棋手对围棋的终极。这不是你下的，我帮你找神之一手，我一定要帮你找到神之一手。这局棋就偏偏我时光就是为你而下的。下回我一把箱子，你能出现？一直都在。楚阳，于是楚阳都走了。楚阳，怎么？是不是就因为我没带你骑单车呢？我也想骑这个。楚阳，出去看看风景啊！楚阳，你也丢东西了？还有一天我不见了。是在这儿丢的？我姓楚，明明东西哪儿丢的，上哪儿找去？我已经找了很多地方。楚阳，回答我。这都不在。那要是有一天我走了，你还会继续喜欢围棋吗？当然了。楚阳，我以后不下棋，在围棋里眼就是命，就是命。你倒感谢谢谢。哎，不能看啊，不能看，不要看，算了，关了关了关了，保密保密。没了。有眼，有眼才能活。只有下棋才能不断的相见，回头看我才能让它在你的心底延续。我以后不会再放弃围棋，我会一直一直走下去。我以前怎么从来没有见你拿过扇子呢？没有啊。没有。眼睛怎么了？没事，风吹的。哪儿有风？